11月1日，胡军在北京出席主演的话剧《哈姆雷特》发布会。现场受访被问到金庸先生去世，他曾在《天龙八部》中饰演萧峰，感慨这是他一生的荣幸。胡军的心情不是难过可以形容，而是心里缺了一块东西。回忆起曾和张纪中、黄晓明、李亚鹏一起到香港为金庸先生庆90岁生日，他永远记得那个画面，金老先生拿起酒来，我的萧峰，我敬你一杯。胡军不随意，直接一杯酒干了，而那次电梯门口的挥手告别却成了永别。